Hello, Troublemaker, 今天去哪儿？这个环境很特别吧，有一种古典的气息。我们今天来到那个老牌大饭店金华酒店，现在要来开箱我们的房间。灯光有点昏暗，没有。我们住在1506，真的蛮暗的。然后要给大家看一下，不知道看不看得清楚，这是我们房间的钥匙，很酷哎，金钥匙。它是这种超级传统的钥匙。然后要在这个昏暗的灯光底下找到那个钥匙孔。哇，这个如果喝酒就应该很难插得住。好啦，欢迎进到我们的房间。那个钥匙跟门有点闹，因为现在大部分都是感应的，有没有？你这样不熟悉，可能就会花一点时间在开门的这件事情上。当走廊真的超级昏暗，进来之后就有一种很明亮的感觉，有一种很大的反差。那我们进来这边呢，还有一张椅子，我觉得这边就是让你很方便可以换鞋子耶，算是一个很贴心的设计，可以换拖鞋。但是我比较意外的是，它的拖鞋算是偏薄的这种，对，我以为像这种高级饭店会是比较厚一点的拖鞋，但它也没有到很薄啦，就是相对比较薄一点。然后这个椅子对面呢，还有这个衣架，我觉得还蛮不错的，就有点像是你有大衣啊、外套什么的可以挂在这边。那我们看一下浴室，这个浴室的感觉有一点点君悦，它这个就是大理石，然后有一种稍微复古一点的风格。然后这边就是它的备品区，感觉还蛮齐全的啦，梳子啊、刮胡刀、牙膏、牙刷都有，然后他还有附了一瓶木茶。哦，对不起，它是木兰。好，它是木兰的身体乳液。那洗手台这边好像就这样了，旁边有一台吹风机，它是原本就这样插着的吗？对。哦，好酷哦，原本就插好，我还是第一次看到哎。哦，它这台吹风机比较小一点哎，我吹吹看哦。它虽然小，但不能小看它，风力是蛮强的。那再来看一下，这边是做浴缸，我进去给大家看看大小，就是这个形状比较少看到。我的身高的话是蛮刚好的啦，但是如果 Jack 的话，可能就要稍微弯着脚。哦，我是可以碰到底的，但它深度是很深的哦。它这两边有两个把手，可以方便让你扶着站起来，不会跌倒。那这里面好像有一点点微微防滑的感觉。那这边有一个告示牌说，希望我们不要把那个浴缸的水用到外面，因为浴室的地板是没有排水孔的。哦，是哦。所以你如果弄出来会很麻烦呢。哎呀。所以水不能放过头哦，各位。好，然后浴缸的对面呢，就是它的免治马桶，然后它有做干湿分离，隔壁的话就是淋浴间。对，不好意思，请拉好吗？它没有洗啊。不过它这个这样子哦，有一点点危险，所以它才会在这里贴一颗这个。哦。因为你看这样，哦，好危险、哦。是不是一定有破过？那大家开门记得要轻巧一点，不然等一下玻璃弄破了。然后这就是它的淋浴间，好，它的沐浴备品一样是木兰系列，它有附洗发乳、沐浴乳，然后这应该就是润发乳了，还有肥皂。这个空间还 OK， 手还算可以展开。不过它也附花洒了，还不错。哦，我没看到耶，这感觉看起来还蛮新的啦。那浴室的对面就是衣柜，它这个衣柜很特别哦，现在是暗的，有没有？你一旦打开它就会亮灯哦，因为它上面有感应的。对、嗯、然后也是有很多衣架、浴袍，然后下面的空间就可以放大家的行李箱，小朋友玩躲猫猫的话可以躲在这里。哦，我刚刚有试着躲了一下，其实是会看到的啦。这边就是保险柜，再来这边就是，对不起，这个这边是放拖鞋啊，然后还有一个让你擦鞋子的布，下面还可以拉。这边的话就是那个洗衣袋，如果你有需要洗衣服务的话。下面的话就是，这是睡衣。那衣柜的对面这边有一个全身镜，全身镜的对面就是 mini bar 区，但是这样乍看好像没有什么东西，对不对？上面就是两瓶水，这边有热水壶，其他东西在这里。
这边有餐具，还有开酒的，然后它这边就有一些茶包，洞顶乌龙茶、洋甘菊跟锡兰红茶，也是给大家来喝喝看台湾的茶。它有附两包绿挂式咖啡跟糖。再来，下面就是冰箱咯，它里面东西蛮多的，但不知道什么是要收费的。你刚刚 check in 的时候它有说吗？它没有特别说，反正像这种很缤纷的冰箱里面基本上都有可能要收费。基本上有看到酒的时候就要怀疑，因为我 check in 的时候它有给我刷一个预售权啊，所以我猜应该是有部分是要收钱的。我就是有先扣一个钱在它那里就对了。对，好的，再来就进入到房间的部分。这个房间我觉得进来就会有一种很宽敞明亮的感觉，那这个整体的色系我觉得蛮舒服的，一开始会觉得有一点点像君悦，但是呢它跟君悦差在哪里，它没有那些中国字画，但是它会有一点点的中国感在里面给你，比如说像这个桌子就会有一点点那种中国风的味道。然后呢，这边就是它的电视是 Panasonic， 它打开好像没有什么太多的功能，就是基本的这样。然后这边就是还有一个地方给你坐。再过来这边呢，我觉得这边就超级有办公感哎，这张椅子会让我觉得它很像是那种人体工学椅，很适合坐在这边用电脑。然后呢，它虽然是老牌饭店，但是我觉得它这边也算是做的蛮新的。它这种隐藏式的插座哎。对，而且还蛮多种的，就是你要用什么 HDMI 哦， HDMI 插这边就可以嘞。哦，还不错。我觉得这算是应该要比较新一点的饭店才会有这种，就是特别把线拉出来，对不对？贴心啊，贴心。对啊，我觉得这个设计还不错。然后我觉得它这边还有一个特点，就是它的垃圾桶还蛮大的。有真的吗？我们现在住饭店，很多那种垃圾桶都很小，都是小小迷你的，然后没办法塞什么东西，然后最后就是要丢在垃圾桶旁边，就是你自己打包好再放在旁边。然后它这个就比较深，你如果要买一点小食物回来的话，就还蛮好丢的，因为这附近其实蛮热闹，你就算不在金华里面吃的话，附近也蛮多东西可以吃。然后好像你步行到中山站大概五到七分钟吧，所以其实很热闹，很多选择。但是它这个椅子跟它旁边的椅子是不是感觉会有点不搭？我觉得这张椅子就是很功能型啊，让你坐舒适的，不是让你坐好看的。那再来的话就可以看一下它的窗户，我觉得它窗帘很特别，这很像是包寿司的那个卷帘，然后它确实也是这样子拉这个珠珠把它卷上去的。然后它的遮光帘呢，就看得出来有一点点年代感。对，因为它这边就会有一个洞一个洞，有吗？哎呦，怎么？微透光感。然后这边的话，外面其实不能算是什么风景啦，可以请 Jack 大概拍一下，就是市井啊。对，就是住家，不过往左边看的话就是有公园的那种感觉。但是我从这边看的时候就发现我们对面那一栋建筑物蛮特别的，看起来又很像住家又不太像，如果真的是住家的话，住这一整层很大耶，而且他们都那个植栽弄得很好，我觉得很酷。再来的话就介绍一下这个冷气好了，觉得我已经很久没有看到这种东西了。哦，这个就是老牌饭店会有的东西啊，现在都是那种有面板的，有没有？哦，我刚刚还要调冷气有点看不懂，所以这个代表温度对吧？对啊。它是调在十度吗？是。哇，我们一进来它就是这样哦，不是我们调的哦，然后重点是还不冷。就是要一段时间啊。我觉得有可能因为今天真的比较热，太阳又蛮大的，所以这整个空间就是现在有一点还没有冷起来。我们进来大概多久？应该有五到十分钟了吧？这是十度哦，而且我风量已经开最大了。我现在感受到的应该是二十几度的温度。那就请 Jack 来躺一下床给大家看一下。好，但我目测我觉得这张床蛮大的耶，就 king size 啊。但是我在网络上看人家说，就是觉得这床挺硬的，真的。然后说虽然是双人床，但很像是什么用两张单人床去合并起来的，好像有点微微的觉得这床不是很舒适。请 Jack 躺躺看，它的被子是蛮单薄的哦。哦，应该要吧，不然这冷气。说的也是，我觉得会很热，有一点那种拼接感，它中间有一点，有一点那种凹槽的感觉。然后床嘛，我觉得有点偏硬，但是它的躺下去的感觉有点像那种记忆棉的感觉，稍微偏硬了一点。但是我没有想到它这么大的床是用两张加大的单人床去并在一起的，两张床垫。哦，所以应该真的就是加大的单人床两张拼在一起。如果你不滚来滚去只睡在自己的位置的话，应该是还好。床头旁边都会有那个插座，我觉得也还不错。
左右两边都有。嗯，那它就是有一般插头 USB 孔，然后你也可以控制灯，对吧？好，那我们房间开箱就差不多介绍到这边了。那饭店的设施呢，它大部分都在顶楼，有露天游泳池、健身房，还有三温暖。但是今天男生的三温暖坏掉了，好可惜哦。不过这么热的天，应该也不会想泡三温暖吧。反正总而言之，我们有机会再上顶楼带大家看一下。我觉得它这边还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在二楼 lobby check in 的地方有精品店呢，有那个 Chanel 还有 LV。然后更酷的是，它在往下，好像二楼、一楼到 B2 都是精品店呢。不晓得到底有哪些品牌，大家会在这边买精品吗？但是如果你真的是来台湾玩，想买精品，住在这边又不想要跑很远的话，好像确实是蛮方便的。这边还有很多餐厅很热闹，我们有机会再下去拍给大家看。我跟 Jack 应该是会去中山那边吃晚餐，感觉比较小知足。那我们就介绍到这边啦，待会见。现在要去吃早餐了，这边的早餐是几点到几点？6:30到10:00。哦，6:30还蛮早的。好，那我们应该又是最后一个小时进去了。嗯，他的早餐好像在二楼，然后有点像是他们昨天自助餐的地方，就是昨天还有人表演。那我们现在就去看看喽，走吧。又到了我们住宿心得分享时间，那我先来介绍一下早餐的部分。它就是美式、日式、中式、韩式通通都有。那它有一些现煮的东西，比如说那个面啊，然后现煎的蛋，然后还有现包的饭团，这个是我觉得最特别的。那我觉得它蛮厉害的，就是说它有一些看起来很日常、很普通，我们每天都可以吃得到的东西，但是它却煮得很美味。比如说像那个高丽菜，一吃就很惊艳，觉得超好吃的，怎么高丽菜可以这么好吃啊？料理得很好。走，然后还有一个很特别的点，就是它的那个吐司的果酱，但是它有好几种，什么花生酱啊，果酱有两种啊，然后还有那个奶油什么的，就是还蛮丰富的，所以我觉得它早餐还蛮特别，还不错，重点就是很好吃。那就来分享一下我们住宿心得。那我就讲一下优点。优点的话，我觉得因为它是五星饭店，所以基本上那个服务人员的服务我觉得都是蛮好的。那像它那个儿童游戏室里面甚至还有服务人员驻点在里面。我一开始进去的时候想说，它看起来不是很像家长哎，对啊，它是里面有服务人员。你如果去看 Google 评论的话，就可以看到说，其实有蛮多人在下面留言说，那里面有服务人员会陪他小朋友画画啊，或是干嘛的，还有陪玩就对了。对，然后它那个儿童游戏室，我觉得用的也蛮认真的，不是说只有几个小玩具在那边，它还有一些可以有点像夜市那种感觉，可以投掷套圈圈啊，或是丢沙包啊之类的，我觉得还蛮丰富的。然后还有像桌游那种东西，我觉得还不错。然后再来的话，就是这边其实是在一个蛮精华的地段，在台北市中心，但它离中山捷运站步行大概7分钟左右。那中山那边其实就蛮热闹的嘛，而且那边就是你要去红线101，然后或者要搭绿线，其实都可以很方便。中山那个商圈你要逛街的话，其实也还不错。再整理了一下 Google 上面的一些缺点，然后请 Jack 来分享。 Google 上面其中一个缺点就是讲到整洁度的部分，那它比较讲的好像是说那个厕所的胶条黑黑的啊，或是说就是有灰尘还是什么那种整洁度的问题。整洁的话我觉得大致上都还好，因为是有一些使用上的痕迹，但我觉得它就 不到脏了。厕所的那些小污渍之外，其实我觉得都还蛮干净的。对，我也觉得整洁度上是蛮 OK 的，这个厕所的那个我就觉得还好一点点。那再来第二个的话，就是比较见仁见智的东西，就是关于它的房卡。现在不是很多都是用 BB 感应的吗？那它这边就是走一个比较复古风的，它给你一个很扎实的金钥匙。那这个金钥
钥匙的部分，你觉得如何？我觉得还好。问题是我们这边入住的时候，我们门口灯光不是很足够，所以变成说我要钥匙要插个钥匙口又很黑，然后要找那个口就很累。哎，回来的时候，要去找自己的房间，然后皮皮就想说，哦，我们就认那个花瓶，因为我们门口就有一个很大颗的那个花瓶，我想这东西就很显眼吧，就是你电梯一出来就可以看到那个花盆，我就想说认花盆准没错，就跟他一起走了。殊不知他就是这样子切一半，然后两边是完全对称的。哎，走过去看了，哎，哦，这个感觉哇，好亮哦，哎，怎么跟我们来的时候不一样？就是门口突然有一盏灯这样照，突然很亮，我想说哦，那很好啊，原来是晚上才会亮灯哦，就很好擦。想说是为什么下午才的时候不开灯呢？哎，准备要擦的时候发现，徐敏就想说，哎，怎么那个门把位置不对？对啊，不好意思，我们走错边了，然后看一下房号发现不对。装不足门那个问题，我是觉得蛮困扰。那至于是不是电子式啊，还是钥匙，我觉得还好。只要打得开，我觉得就还好啦。对，主要是万一今天可能你下去，因为这边又有餐厅，然后你下去可能喝个几鸡尾酒，上来之后啊，昏昏沉沉的，然后要找钥匙孔就找不到，然后灯光又暗，你就会很生气。对，那为什么不用电子式的呢？对，这个就是一个好玩的东西啦，我觉得也没有到底定好或是不好。再来的话，我觉得是冷气的部分，就是比较偏热了，房间就整个整。加上这边因为有阳光一晒进来之后，冷的区域大概就只有这一块，出风口到这边，光照到这里，对，然后冷气吹到这里，就差不多是我现在这个位置往前走一点，这一块是凉的，就这一块是凉，然后我们睡觉的地方反而就有点闷热，对，它就是那个循环没有到很好，就是即便你开很冷然后很强，它也不会到整个房间真的凉起来，除非是到晚上的时候才会比较凉，但是因为还是有点闷的状况下，你就变成说，哎，你像 Phoebe 可能就会。我晚上睡不好，对，就是那个被子一盖，好热好热，然后再掀开一点，嗯，好冷，好像又会冷，然后你就是这样，然后你就会晚上有一点点睡不好，因为我是对那个气温变化比较敏感的人，所以我觉得我有可能是因为这样子没有睡得很好。那床的部分，你觉得就是睡起来感觉如何？它的硬我是觉得还好，因为我们本来就是好像没有特别挑床，那个下陷感呢，因为没有滚来滚去，所以也没有感觉，所以是还好。那只有那个枕头，我觉得它好像稍微偏软，因为我自己原本的枕头是比较厚实的，那虽然它有两颗，但两颗的话可能就要看你有没有瞧到对的角度，然后我就可能没有瞧好，然后再加上温度的关系就没有睡得很好这样。我的话我觉得还好啦，因为我软硬床都可以睡，我躺下去就睡着。床这个东西就是也很看个人。再来的话可能就是厕所的门吧，玻璃门，就是干湿分离的那个玻璃门。嗯，它虽然是就是前后它都有做那个防撞的那个小贴片，但是因为基本上你如果是小朋友或是一开始没有注意就这样子推的人的话，你可能就会推过去撞洗手台撞一次，然后你又没有扶住他，又让他直接回去的话，他就会再撞回原本的地方再一次。我觉得那个会比较脆弱，有一点点，除了噪音之外，我觉得安全性我有点不确定。对啊，那噪音的话就是像比如说他们的门算是蛮厚重的，早上的时候大家关门的时候就会声音就比较大声，嘣嘣嘣的声音，然后还有走廊的声音可能会听到，就是大家都在房间里的时候就没事，但是如果有人在走廊上讲话可能会听到。但是因为我们这边是在最角落的这边，所以感觉人来人往不是很多，所以其实这个部分也还好，只是说如果你刚好在比较热门的时段来住啊，或者是说你旁边住客进进出出比较多的话是会听到。再来的话刚刚不是就讲到浴室吗，浴室它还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就是它除了那个淋浴间之外，它旁边是没有那个排水孔的，所以它就有做一个小告示牌在浴缸那边，说浴缸的水不能满出来，因为那边不能排水。那我觉得这个就会有一点点困扰，就是如果你没有去仔细看它的那个说明的话，那个浴缸的水满出来好像是很容易会有的事情。对啊，你如果只有一点点就等它干就好，但是你如果不小心满出来比较多的话就会很尴尬，就是可能就淹水了这样子。但是它浴室里面还有一个我觉得还不错的东西，就是它那个浴缸的那个出水孔转的哦，就是它不用一直这样子对着浴缸，因为有时候这个会烫，但是这个就可以这样转来转去。你这样还蛮像沈玉玲。然后的话，我觉得就是我在 check in 的时候，就是稍微久了一点，它可能要15分钟左右。那真的蛮久的，我也觉得我在旁边滑手机滑蛮久的。他蛮细心的啦，服务人员的态度都蛮好的，他就会一直不厌其烦的告诉你啊，我们这边的设备怎么样了。他第一次可能跟我讲说，哎，楼上可能有三温暖啊，还有游泳池，跟我说了一次。然后他就叫我填一张单，然后叫我写完车号之后，在这我写的当中，他说哦，我们楼上有那个三温暖，还有游泳池。还是在 repeat 是不是？我怎么又再讲一次？啊，我还给他。
之后，然后说啊，我有跟你说我们楼上有三万哪个人，还是纯粹帮你服务的那个刚好记性比较不好，叫你做一下别的事，他就忘记他讲过了，也有可能。但是就是其他服务人员都还不错啦，对，然后他也会帮你开电梯啊。但是电梯的话，就还有另外一个缺点，电梯，他饭店电梯我觉得还 OK， 热场那部分的电梯反而是比较少，然后又慢，因为他每一层基本上也有餐厅，也有精品店，就是变成说啊，每整你都要停，就会变得很慢。他自己本身移动的速度就偏慢，然后他又每一层都停就更慢。停车场是用同一个，所以你接下来这边住宿，你今天是开车的话，就是停车的部分就会比较，比如说你刚好又要假日啊，或是尾牙，或是婚宴的那个旺季的时候，你那个车位可能就会不好找，你可能还要等一下，我就觉得有点困扰。但我觉得他可能当初想说，因为这间饭店可能国外旅客偏多，开车的人也许没那么多，他不知道。反正总而言之，那个电梯就是让我觉得等超久这样。然后再来就是他设施的部分，我觉得他这边有些设施看起来有点像是隐藏版的，像那个健身房，他就是我没有看到一个明确就是健身房，但是他有一个健身俱乐部，然后在某一个地方，我就会想说，这看起来会不会像是那个要是高级会员才可以入住的这样子？所以我们就没有闯进去，想说，哎，这样子进去有点不好意思。但是说不定大家有去过的话，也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那它顶楼的那个游泳池，我觉得其实不大，但是我觉得是一个氛围感蛮好的地方，就是你躺在那边晒太阳啊，或是它晚上还有那个电影院，我觉得就会前面有一个瀑布啦。对，我就觉得还不错哎。可是因为我们昨天没有去体验。然后最后我们再来分享一下这间饭店适合谁来住。那我自己的观察是说，这边大部分都是国外的旅客，比如说有一些长期住在国外的回来啊，这边蛮多日韩的旅客，然后再加上这边的话，其实因为你如果是在台北市，可以住宿的饭店非常多，也有看有一些人觉得说，哎，这间饭店这么老了，然后价格还这么高，就会觉得不划算。但我觉得就看你的需求，你如果是本身就是台湾人，那你可能在台北市有很多的选择，你可以选择来这边吃buffet，不一定要住在这边。但是住在这边的话，我觉得就是它是在一个蛮精华的地段，然后再加上你也可以感受到一点点这边的什么文化气息。但是不一样的氛围，然后再来还有一种人就是 IHG 的会员。好，那就是我。应该说我们这次来住的目的基本上就是要使用我的点数了，所以才会特别来这边住。再加上也没有住过精华酒店，一个晚上也扣掉点数之后，有稍微便宜一点，然后就来住看体验一下。就是你如果去看它一般正常平日的房价的话，其实是蛮高的。那它最低大概6000-7000左右，差不多。那高可能9000-10000都有，所以你如果直接单看这个房价的话，可能就会觉得很贵。但是你如果一样是那个 IHG 体系的会员的，就是住了各家饭店之后，你会有累积点数。那你来兑换这边的话，我就会觉得，哎，其实还不错啊，毕竟也是五星，服务很好，交通地点也很方便，所以来这边玩的话就还不错。我看也蛮多，就是留言的人，就是他是 IHG 的会员，这边就是推荐给同样是 IHG 会员，或是你是国外的旅客住在这边都很不错。然后有带小朋友的话，游戏室也很推，蛮用心的地方。好啦，那我们自己的影片就分享到这边。如果喜欢影片，欢迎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还有 follow 我的 IG。那我们下次见喽，拜拜。拜拜。